还有徐凯，有没有看到后面这一组喇叭换成了丹麦 Argon Ferris A4 的主动式喇叭？当然体积小巧，外观设计又不错。我选的是黑色的版本，它黑色里面多了那2个同色的圆圈圈，奇怪，就有一种着迷的感觉。而且它的声音表现我已经听过了，台湾售价是15000，我本来想15000，你的声音可以到什么样子水准？还真的不错我们后面会有试听给大家听听看。那么它的体积跟我们之前的 IM-D3V 相比，确实还是大上了一圈，但是它大上一圈，其实就是在深度的地方多的比较多。这时候整体声音低音的丰腴的感受，扩散出来的感觉，就比他们2个还要来得更自然。那么当然，里面的单体跟扩大机功不可没。上面呢是 0.75 英寸铝磁铁软球顶高音单体，是由25瓦的扩大机去推动它的。下面4英寸的纸盆低音中低音单体，是单独的50瓦的扩大机去给它推动它的，尤其它们是主动式分频的，所以它整体的声音品质会表现得更好。再来就是大家比较关心输入还有它的功能到底有哪一些呢？我们来看它背板的部分。左上角呢有一个非常方便的 TV Arc 现在电视很多都有支援这个你只要一条 HDMI 线插上去，它就变成你的电视的喇叭啦。右边是 D1 的数位光纤输入，可能有人没有旁边的 Arc 嘛，那你就可以用光纤的方式来做连接。那么当然，有些人电脑也有这个功能，就可以直接接上来啦。而它左下角有一个 Phono 功能，对，它里面内置唱放，所以如果你有一台黑胶唱机插上去，它就可以直接帮你把声音给扩大出来了。而右边的 AUX In， 那就可以让你做红白的 RCA 输入啦。那么在背板上面，你可能没有看到它的输入，其实还有一个蓝牙 5.0， 可以来把它当做一个蓝牙喇叭来使用。那我们继续看右边的功能，右上角有一个 USB Power， 那其实最主要的就是让你去连接现在比较流行的小型的串流设备，用那个 USB 帮它供电，你再把线讯号接到喇叭身上，就变成了一台数位串流的音响啦。而下方的 Pre-Out 是让你去连接其他的重低音，那右边还有一个 GND 呢，这就是用在你刚刚接唱盘的时候，它有一个接地，你就可以接到这边来了。而下方有音量旋钮，旋转调整音量，按压则切换 Input。而右边的连接孔是让你去连接右侧的喇叭，那么最下面则是电源接孔。那么最后跟大家讲一下里面的附属配件，有这一支遥控器一定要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音量旋钮坐在背后，所以你要去摸是有点麻烦的，直接用遥控器来调整。Input 切换也在这，蓝牙配对也在这里这支很好用。那还有给你2颗电池。再来呢，7个角电跟快速说明书，再来2种规格的电源线，以及左右3公尺长的喇叭连接线，再来就是这个防尘罩2个。但是我是觉得啦，它最漂亮的就是那个2个圆圈圈同色的部分，所以你用这个盖住之后就所以我比较习惯把防尘罩不装上去。OK， 那么接下来跟大家讲一下怎么连接我们的电脑呢？那非常简单，第一个就是使用它的光纤输入。如果你的电脑有就可以直接用一条线来连接。但是呢，它好像少了一个我们比较方便一点的 USB 输入，所以这时候呢，你就要开始想方法啦。我帮你想了，就是第一个，买这个 3.5 转 RCA 的 3.5， 接在你电脑背板上有一个绿色的孔 ，RCA 呢就直接接到它的背上的AUX 的那一个红白输入的地方。那么如果你的电脑 3.5mm 孔坏掉怎么办呢？现在都有一个非常流行的方案，就用这个小尾巴 DAC 耳廓上面是 USB 的，你就可以接在电脑上面。另外一边的 3.5mm 孔就用刚刚的 3.5 转 RCA 的线接到它的 AUX in。那么如果你有一些比较高级的 DAC 可以输出的话，像我这边有个拓品的 D10S 也算是入门的，那声音也非常不错。但是它后面是 RCA 输出的，那你就要换不一样的线，像这种 RCA to RCA 两边都是红白的，一样接到 AUX in， 这样子就完成啦。那么接下来就让大家听听看我们之前留下来的 D3V 跟 A4 它们之间的声音到底差距多少，我们来听听看。
I left my heart in San Francisco. I left my heart in San Francisco。OK， 各位，那不知道大家听完之后感觉怎么样呢？我这么一听啊，很明显的 A4 的声音就是比较好啊。那好在哪里呢？第一个，我们刚刚听的《原神》的次元教主之前这个专辑里面音乐啊，它一开头有这个敲击的声音。光一开头敲击，我就发现到说 A4 它整个声音的衔接的自然程度非常的好，高音单体跟它的中低音单体是一个很自然的声音出来，而且还可以保持住声音的那个敲击的清脆的感觉出来。可是我听 D3V 的时候，很明显就感受到它是一个，没错，就是它那个高音单体一个很凸显的声音出来，可是它跟它的中低音单体是好像有点分离开来的感觉，就是没有一个很连贯的声音这样子过来。你会感到是一个很突出的一个高音在这边，就觉得，那个舒适的感觉就不一样了。那么当然有可能啊，它是监听喇叭 D3V， 所以它可能故意这样做。这个地方我不知道啊，但是我整体听起来 A4 听起来是很舒服自然声音，甚至到后面低音开始炸出来的时候，那一个低音轰，哇，我就是感觉到 A4 的声音是一个很自然声音的包围感过来的低音，就很舒服。那D3V 呢可能受限于体积也比较小了一些，所以它低音层次感有出来，可是那个包围的感受也就会比较弱了一些些啊。来到第二首女生表现 I left my heart in San Francisco 的时候呢，我也只听前面几句 I left 还好她唱了 my heart 的时候，那整个喉咙的那个喉音那个饱满的程度，A4 很好的把它给表现出来。我听哇，好舒服，很饱满的声音。然后我一听 D3V 的时候，那声音怎么突然空洞了许多？但是 D3V 还是有很好做到它监听喇叭的责任，就是那里面的层次又把它显现出来。所以我可能觉得D3V 它应该是作为监听喇叭有它应该要的使命在。但是我们今天通通都把它当做电脑的多媒体喇叭的时候，甚至你把它当做电视旁边的喇叭的时候，听得舒服，听得饱满，甚至低音的整体包围的澎湃的感受，这时候是 A4 赢面最多的地方了。所以我就非常好奇它明明卖的那么便宜，怎么整体的声音会是这么好听呢？我去它官网一看才知道，原来它的单体自研的，然后连里面的扩大机自研的，然后主动式分音让声音的过渡变得很自然，再加上它里面 DSP 数位讯号处理全部都是他们自己来的，所以难怪它调的声音非常的舒适啊。一条龙啦，全自研的啦。好了，那么声音夸奖完之后呢，有些使用上的体验问题，我也要告诉大家，就是我用了之后发现到的。第一个就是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亮亮的 LED 指示灯？尤其我选的是黑色，如果你选白色款可能还好，黑色一看，这个怎么那么刺眼啊？没关系，官方有给出解决方案，你只要拿出你的遥控器低弯的地方呢，对准它按5秒，它只要显示闪灯之后呢，它只要一亮完自动就会把灯关掉啊。官方有想到。那么第二个问题可能是大家比较关注的点，也就是我们把它当做多媒体喇叭，是进场聆听的时候，我们不希望听到说喇叭才启动起来，像这样子，它的高音单体会有一个的声音，尤其我们是距离这样1公尺，我还是听得到那个声音有底噪声哦。那怎么办呢？其实官方他也发现到，他有给出一个解决方案，一样拿出你的遥控器，正中间有一个播放暂停键，对着它按5秒，这时候它一样会给一个指示灯。这时候你没有在播音乐的时候，它会帮你把这个噪音给压下来，这时候你就听不到那个的声音了。官方也有解决这一件事情哦。那么接下来就不是问题了，是它里面自带的特殊机制就是你哪边有讯号进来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开机。但是如果你不希望它自动开机的话，那你也可以用遥控器开关键对准它按5秒，把那个功能关掉。那它里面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呢，你哪边有讯号它会自动帮你切到那个讯号，这个也是它的自动功能。OK， 各位，那我们就到这边。可以来做总结啦。丹麦的 Argon Fenris A4 的主动式喇叭，它今天整体声音的表现我非常的满意啊！我可以跟你讲，你只要预算到它这一组是台币是15000的话，那你预算到这边
可以就直接选它了。整体的声音舒适度啊，温柔感有，但是它该要结像清楚的清脆声音，却又能表达出来低音包围的感受，在我这个空间你也能感受得出来，还有那低音丰沛的能量，就会觉得啊，我这个花的钱是非常值得的。再加上它有非常丰富的输入功能，你要把它当做电脑喇叭或是电视旁的喇叭使用，那都没有问题。甚至如果你的空间够大，你可以买它更上位的 A5 啊，甚至它还有落地型的哦。那个整体的低音的包围感、能量的呈现，一定会比 A4 还要来得更高阶。那就看你的预算到哪里啦，或是呢，你到实际的商场去试听看看，那个声音表现是不是你要的？那我可以跟你说啊 ，A4 在这个电脑旁边的使用的环境，非常的适合，我就听就是很舒服又好听的声音表现啊。那么在输入功能上，我还是得挑一个刺啊，因为我们把它当做电脑喇叭来使用的时候，还是很希望直接用一条 USB 线。现在非常流行的，直接一条线就直接连接完成，这是非常方便的。那希望它以后的后继机看有没有这样子的功能啊做出来。那我前面也有介绍到，它的输入也有一个唱放功能，也就是说它可以连接黑胶唱盘。所以我也去它的官网看，它也有卖黑胶唱机，而且还卖的很便宜，意思是说我们未来可能有机会可以玩到非常便宜，可能声音质也非常不错的黑胶唱机哦。虽然我的黑胶唱片就只有那么一片收藏了，那我们未来可能玩起来之后，搞不好一片一片就买起来啦。好啦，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本次的开箱 Argon Fenris A4 的主动式喇叭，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